久等了，我坐这是吧？嗯，你坐呀。还没有介绍自己，你怎么坐就坐下了？哦，你坐嘛坐嘛，挺腼腆的。站起来握个手。你坐呀。你坐嘛，这是给我点的吗？你比我想象中更主动。你不喜欢女生主动点吗？你平时不怎么爱说话。你一直撩头发是对我有意思吗？你觉得可能你就误会了。我是一个网红，你是干嘛的？啊，你是网红啊？嗯。哦，看不出来。我是做那个服装导购的。你没有刷过我吗？没有，我要是刷到你，我就第一眼就认出来了。那你平时的话忙吗？我一个月赚100万，100万。真的？嗯。好吧。怎么脸都笑烂了？没有啊，可能看到你开心。我们节目有个流程，就是互相给对方剥葡萄。剥葡萄？那你先给我剥吗？嗯。这可以不用包的，这阳光玫瑰可以直接吃的，真可以不用包。这我平时吃这个，我剥了自己吃不可以吗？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我前几天吃了带皮的葡萄，我拉肚子了。也是阳光玫瑰？嗯，就是这一串。估计农药没洗干净。好，好。我跟你开玩笑的，你这样是谈不到恋爱的啊，你这样是耍不到女朋友的。我耍不到女朋友，我耍你也挺开心的，你不要不开心啊。耍我啊？可能你还没到那个等级吧。而且我这么真诚的，你不忍心耍我呀？跟你开玩笑的，我怎么会耍你呢？那头发彩礼的吗？嗯，挺适合你的。我只是没有抓起来。抓起来是什么样的呀？我可以摸一下吗？抓起来太帅了。我看一下可以吗？不好意思，那个发际线惊到我了。挺好的，你这个发型挺适合你的。你这个发际线真的把我惊到了。你千万不要把捞起来，抓起来真的很帅，你不要惊到我。真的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没忍住，不好意思。你戴假发贴，是不是你的发际线也很高？没有呀，我头发挺好的，这还有一缕呢，你这咋？你别扭来扭去吗？不是，这还有一缕呢，你这扎头发技术不太行呢，这还有一缕。哎，你第一次给女孩子扎头发呀？你先做吗？第三次了。啊，第三次啊。嗯。哦，好吧，我以为你第一次呢。还凑合吧，你觉得行吗？你觉得扎着好看还是放下来好看？扎起来更好看。那我扎着，但是我感觉你扎的不太好，要不我再给你扎一下嘛？那你自己扎一下呢？差不多就这样吧。我跟你扎的也差不多，因为我平时很少扎头发。你的要不要再扎一下？我说你要不要扎，给你扎个可爱的发型。扎头发的环节过了。啊，好的。你好可爱呀、啊！来，拿着自己吃啊。我弄一下头发。咋啦？不好吃吗？你为啥扔了？不好吃啊！导演组怎么回事？找个人来玩我是不是？快坐着。我是来脱单的，不是你们来当玩具的。你这样说你就不仗义了吧？我第一次给男孩子包香蕉，你还把它扔了。我心都要碎了。你又道歉？
不应该你给我道歉吗？我第一次给男生包香蕉，我还那么认真的包，然后你就把它给扔了。哼！啊！我的脚发，我的脚发。是什么感觉？嗯，挺好吃的，挺好吃的。嗯，挺甜的。嗯，挺甜的，就是你把我头发按着挺痛的，我都没那么暴力，好不好？我也很痛，就挺可爱的，就没什么心眼儿子，就还是挺真诚的，可能他对我有一些什么误解啥的吧，因为我平时对待朋友的话就是，比如我跟你俩比较熟了，我们说话的话就是可能就比较那种，如果跟你不熟或者不太喜欢你很反感你的话，可能基本上就全是不会说话的。嗯，主要是我没谈过就是个儿比较娇小的男孩子，就可能如果到后面的话就是，然后还有就是我比较喜欢那种发际线比较好点的。